炸羊腿。牛窝骨。羊排。西薯泡芙。羊肠。
块牛排。有体质。多慢好。
捆肠。Hello， 宝宝们，今天咱们吃刺身拼盘，这个是海鸥虾。海参、鸡排、牛肋排、
巧克力焗甜饼，冰山熔岩。美式。羊排。猪脑花。
星巴克的新品。血肠。牛窝果。肚包脑。五花肉。
今天咱们吃的是骨髓，牛骨髓。发个大点的啊！好嘞。欢迎大家走进小鱼直播间，喜欢粉丝团10级的话是有礼物的啊！安排。放了什么竹炭粉吗？酸奶。现金红包发了吗，弟弟？马上。啊，满米是吗？应该是吧，我没看牌子。我的妈！你那搁水果还有多？应该是。随机性。哦，随机的是吧？拼手气。随机的就是抢的人更多一点的啊。对。欢迎大家。来个大黑虎虾。师傅赐我个镯子。谢师傅。分分糖。啊？欢迎大家。不含磷，不含有任何荧光剂，放心去用啊！你买回去拖地都划算，宝宝。对，真是。4斤重，5块9是一袋，沉甸甸的。而且羊排。鱼肥油。
羊肉肠，韭菜花。五花肉。Hello， 今天咱们吃手枪腿和火鸡面。Hello， 宝宝们，今天咱们吃牛肋排。
发福袋。嗯，给大家发个福袋。60万了。 60万了，谢谢大家。咱们马上给大家发个现金红包，10万现金红包，每个人都能抢到啊！是的。红魔虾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可以去外面吃，就是吃，反正也可以拍那种段子，但不能摆一桌子，反正就是那回事。春天堂，嗯。大家参与一下，点个关注，多互动，每个人都可以参与啊。是的。 10万元的现金购红包。进来宝贝们，嗯，这个能抢50块钱呢。哦。我这个主子呀，啊，尽猜我抬。主打就是菜台，咱们今天玩的不一样。哎呦我，愁死我了。好的了，圈儿糖这个是抢到的人更多的这种啊，啊，那每个人都能抢到。对，每个人都能抢到啊。等会儿再给大家发一个最多抢50的啊。吃生蚝呀，明天吃好不好？今天没有，今天没整生蚝。吃的啥呀？这个是牛骨髓，宝宝们。表弟呢？表弟在旁边呢。让表弟上来吗？让表弟来吗？表弟来能不能上4万人？必须的。哇！因为他我还不行了，我的妈！今天刮胡子了，今天精神一点。今天你知道你要上镜，所以你刮胡子了是不是？哇，看这个好不好？看这个行不行？行，行不行？哎呦，就这一个好的。哎，你先吃点这个垫垫，要不太油了。先吃点东西垫垫，要不然直接吃这个容易伤着胃口，太油腻了。哇，哇，好香啊！好久没看到表弟了，是吧？表弟说还是吃米面包好吃。有不有？你带美瞳吗？没带。脸都吃垮了，好多人说我脸吃垮了，我也没感觉我的脸垮，咱不是正常的吗？咱有哪里不正常吗？我的脸，你告诉我的脸哪里不正常？是左眼上右眼那里去了，右眼上左眼那里去了，还是孩子鼻子长前门上了，脑门上了，还是怎么着呢？发菇可爱，发菇在那个便利店买的，那什么店来着？就是一个饰品店。三角花园呢。我一直没去买。啊，但我一寻思，我得放假去买。他说这但我一寻思，还剩带你的吧？我师傅这个带的我也挺好，他也没给我要，啊，对。我为啥还要花钱买？是吧？ 2元店可不是2元店，我25块钱买的。好，听到价格了，25。二维码还是啥？什么？哎，不是，好好吃吧。
来烧麦来了，宝宝们，这个是那个3丁口味的啊，然后这个是那个芝士加咸蛋黄的，芝士加咸蛋黄口味的，然后这个是就是芝士口味的，是的，芝士口味的，还有一个呢，没了，就这没有仨。，这是啥？就这3口，3个口味是吧？3个口味，每个口味都很好吃，宝宝们，它里面是这样带芝士拉丝儿的，宝宝们，很好吃，很好吃，而且是全部人手工包制，人手工包制。那种苏式烧麦，吃起来咸香口的，咸香口很好吃，它不会很甜，它也不会说特别咸，就是带点微咸的那种口感，很好吃的。早上做早餐啊，做代餐都是可以的，早上蒸几个就可以，对不对？好吃还拉丝儿，软糯又咸香，软糯又咸香，而且的话它是没有添加剂、没有防腐剂的，很营养、很健康。给孩子蒸，早上来不及吃早餐的，蒸个几分钟就可以吃了，很方便。线下你去买烧麦，是不是都是这种烧麦？就普通的烧麦，是不是也不拉丝儿啥的？这样的是不是都得要你5块钱一个的？咱这边这种拉丝儿烧麦，它不得要你5块钱？给你上好烧鸡盘，给的。 39块有8包。总共是几个包烧麦？4、8、32个烧麦，32个烧麦39块9，一个才花1块2毛4。合适。一个才花1块2毛4，多合适啊！你像这种烧麦也得要你3块钱了吧？是。对吧？烧麦多大？烧麦多大？一个60克。一个60克。对。确定吗？一包240克，它有4个。一个60克，一个60克不算小，不想要芝士的。它这4包芝士，2包猪肉的。芝士口味有4包，芝士咸蛋黄2包，然后这个没有芝士的就是3丁的这个2包，总共39块9。你不要芝士的，没办法。不要芝士的，下一次把那个里面多做个 SKU。一包里面是4个，一包里面是4个，8包。我吃的这个有4包，这个咸蛋黄芝士的2包8个，然后这个3丁的2包。 8个。 1000还没有了。我的妈，1000都没了，39块9毛钱，之前都卖49块9的。对。之前49块9 8包，一个花1块5，今天39块9 8包，一个花1块2毛4啊！1号链接再加500的。我来夹好了，可以盘了。给的。很好吃。芝士的要趁热吃，宝宝啊。芝士的宝贝，咱回到家之后加热之后，你如果想拉丝，你就得趁着热、趁着烫手的时候。你看我这个你看着也有芝士，但也拉不出来丝了，然后有点凉。你看一拉断了，就是它凉了有点。是的。你要想拉的特别长呀、特别多那种，你趁热吃。对，因为芝士稍微一凉就不拉丝了。这很正常。所以说并不是说咱家的里面没有芝士，也不是说芝士不拉丝，是因为你凉了。凉了就不怎么拉丝了。这个价格都很合适了。最后500的，你在线下买这种烧麦，都得要你5块钱，是不是？是这种芝士烧麦，芝士烧麦。是这样的都得3块钱，咱这种都得5块钱。它是那种手工现包的那种苏式烧麦，吃起来咸香口的，没有添加剂，没有防腐剂，营养健康，是不是？早上做早餐蒸几个就可以。一包里面是4个，咱们正常是49块9 6包，今天加1包，7包，再加1包，8包，49块9 8包，今天再减10块，39块9 8包，一个烧麦才花1块2毛4，1号链接上车最后500单。我来上好了，可以盘了。给的。我这有点凉了。那你能看到芝士的，但是它不怎么拉丝了，是因为它有点凉了。你看我吃的都不烫嘴，以前都这么吃，拿都拿不住。这芝士的很好吃。大包吃到什么时候，饭都放不下。不是不出那个包装少的啊，宝宝们，是包装少了之后，它价格可能就贵了。对，因为快递费是一样的，咱这样省个快递费钱。那什么？买个冷柜，买个大点的冰箱宝，买个冰柜吧，回头变成冰柜上链接，行吗？这个是咸蛋黄芝士，咸蛋黄芝士，不怎么拉丝了，因为有点凉了。芝士在这里，
这样能拉出来时，我一咬上，有点凉了。还有最后18单，说了不讲了啊。一包里面4个，到手8盒，32个骚麦啊。哎，这个这个热了吗？没有芝士，趁热吃，芝士趁热吃，太能吃了，肚子啥做的？肚子橡皮泥做的，橡胶做的，吃了2个小时，9点开播，9点开播的。快菇在哪买的？在那个饰品店买的，这什么来着？我也不太记得了。这上面有 logo 吗？我给大家看看。没有。快讲没有链接，我实体店买的。大家是因为微调了，所以几天不播吗？他每天都播呀，就昨天没播，我昨天也没播，昨天不适合播。我们明天那个照常直播，明天照常播，后天也照常播。这块春饼要买，好来等一下好不好？我先介绍一下这个牛排，什么宝们，好多人都在等牛排。实体灯牌没有东西领了吗？有的，联系我的客服就可以。来，牛排吃过了，咱们家牛排来不评价好不好吃，宝们？好吃。咱家牛排是真材实料、真实的牛肉牛排，纯牛肉的牛排，宝们，没有什么烤料酱，没有大豆蛋白，没有淀粉，没有其他的肉，就是纯牛肉的牛排。肉你看这撕开都是这样一丝一丝的肉，宝们。吃起来紧实筋道又香，牛排当中含有丰富蛋白质，脂肪含量低，饱腹感强。老人、小孩、孕妇、哺乳期、控卡期间、管理体型期间、健身达人、代餐期间，你都可以去吃牛排，对不对，宝贝？对，都可以去吃牛排，很筋道。这个牛排吃起来有嚼劲又香，就这个天很冷了，他下课也是就是放学一接他还是一身汗，就是这种爱蹦爱跳爱运动的这种小朋友啊，吃点牛肉非常好，真的吃点牛肉非常好。你看这个肉，一丝一丝的啊，一丝一丝的，没有卡拉酱，没有大豆蛋白，没有淀粉，这个肉都是这种很紧实的真材实料牛排，衣服上都是油，会下播再洗没关系啊。腌制好的吗？对，腌制好的，回到家不需要再腌制了，把它解冻成这个样子。不要洗牛排，然后把它解冻成这个样子，两面沾去那个血水，用那个吸油纸吸掉上面的血水，然后两面各煎2-3分钟，出锅在盘子里再静等个1分钟，这个叫醒肉，静等1分钟再去吃，蘸上黑胡椒酱。外带没有了，外带没了，99块钱。吃10片牛排，你在西餐厅99这个价格，也就是吃1片牛排，吃2片牛排，对不对？咱们这边直接吃10片牛排，还有10包黑胡椒，还有10包黄油，还有1副刀叉，顺丰冷链包邮到家哈！1号链接最后500单500单加好了可以拍了，给力。筋道这个牛排，特别筋道，别肉。平常你也可以给孩子就是这样的，切成。一小溜一小溜的，是不是啊？炒个黑椒牛柳呀，炒菜呀啥的，都可以。做牛排汉堡。牛排汉堡、牛排三明治的都行。吃鸡梨路，抖音找我聊天就可以，我客服再回。是。1500单没有了，还有63单没付款的，给大家提拨库存来。这是3单库存里，刷1餐，给力。